好了，兄弟们，前两天我们收到了很多的反馈，说我们的视频呢声音啊特别的不稳定，所以我花重金购来了一款麦克风，就是一款可以直接插在手机上的麦克风，它并不需要充电，因为我觉得充电会非常的麻烦，如果再用一个小蜜蜂挂在这里的话，我也会觉得就每一次要录视频的时候都要重新的匹配一下，我觉得是非常非常的麻烦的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款麦克风到底是什么样子。首先我们看到的是一个这样的一个麦克风，有点像瞄准镜的感觉，上面有个苹果的插头，这还可以调一些它的环绕模式，还有它的杜比音量，我觉得是非常非常的高级了。我们再来看一看配件，这是两个防喷麦的头，这两个防喷麦的头可以套在这个两端，就是防止喷麦。哎，现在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状态。然后我们怎么用呢？你只需要打开我们的手机，一定要把这个盖取掉，还有插不进去的。它其实还有这个安卓的版本，我买的是苹果的版本，因为我的是苹果设备嘛。然后它就是可以直接就是把它这样滴，哎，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因为我们在录的时候是这样录嘛，所以说它这样的一个设计是又可以收到我们的声音，又可以收到对方的声音，我觉得还是比较高级。当然我觉得它如果可以滴这样转一下啊，变成滴竖的这样的，我觉得会更人性化一点。然后我们再来看这边是一个防腐剂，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啊，要不然我的麦克风腐了怎么办，腐了。这边是两个毛球，很帅啊，可以戴在耳朵上，因为它是两面的麦嘛，所以它有两个，哎，看是不是还挺可爱的。那它这个呢就是也不会很占空间，如果不需要的话，我觉得不需要收起来啊，我个人觉得我是懒得收起来啊，还要装在袋子里，然后用的时候再要拿出来重新组装一下，那我还不如去买一个小蜜蜂匹配一下就好了，还不需要这么多工序，用完以后直接放在里面，然后把它盖起来。好，所以说我之后的视频也会用到这一款麦克风，希望之后的视频收音效果会好很多。我会把这个产品的名字放在我们的评论区里面，但是我不会放链接进去，因为我没有恰饭呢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，你也想成为一个视频博主啊，或者说想录一点高质量的东西，稍微高质量一点点的东西，你觉得我今天的分享对你有用的话，可以帮我评论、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。之后我的视频也会用到这一款设备，希望我的视频可以质量更高一些吧，然后让我的受众更享受我的一个视频。谢谢大家关注牛旺旺一家人，我是小牛哥，再见。